嘻嘻哈哈，创造这世界，我们嘻嘻哈哈，一起闯世界。嘿嘿嘿嘿，嘻嘻哈哈，闯我的天下，小小火车什么都不怕。Happy happy happy together， 喜气洋洋是我的家。充满着飞翼般的力量，心中闪着太阳的亮光，快乐在天与地中飞翔，我们努力追寻着梦想。有着正直热情的伙伴，越过艰辛低谷和高山，尽管遇上风雨和困难，我们坚毅的心都一样。越过无尽无数日夜，看见美丽美好明天，拥有勇气勇敢不变，我们嘻嘻哈哈创造这世界。越过无尽无数日夜，看见美丽嘻嘻哈哈，创造这世界，我们嘻嘻哈哈，一起闯世界。能量种子，你们连昆虫都不懂保护，还想拯救世界？天狼号出击！红红不用怕，有我最新发明的天狼号保护你，没人敢欺负你。糟了，我眼角又多了一条皱纹了。红红，我可以为你摘星星捞月亮，唯独消灭皱纹办不到啊。我不管，我就要变年轻。啊，我找到办法了。啊，什么办法？大自然中有一颗神奇的能量种子，它具有源源不断的生命力，只要得到它，你就可以永葆青春，我就可以力量无穷。那快去找啊。不行的，因为这种种子体积非常小，我们找不到。不过没关系，我发明了变身喷雾枪，把自己变小了就可以去找了。那你快变呀。灰太狼，快去快回。红红，等我的好消息吧。我来帮帮你吧。谢谢红红。快去快回呀。大车，小灰灰，大车里跟我们家一样。这是爸爸的东西，别乱动啊。他醒了。
他在说什么呀？他说他的能量种子丢了，要赶紧找回来。啊，什么能量种子？变小了还真麻烦呀。村长，这里没有，我这边也没有，再找找看。是。啊，找到啦！太好了。能量种子在小羊们手上，得来全不费功夫啊。啊，这就是能量种子呀，像宝石一样，真小。快把能量种子交给我。不可能。让你们尝尝我的厉害，天狼号。这是，这就是我发明的超级战车天狼号，快把能量种子交出来吧！刚好我把他们的玩具车也改成了战车。啊，村长，是真的？当然，大家跟我一起召唤吧。是。破晓号，彩虹号，霹雳号，飓风号，周游号。灰太狼，我们这套嘻哈火车怎么样啊？我要把你们全部变小，看你的嘻哈火车还有什么能耐。算你逃得快。糟了，我的车没有防御功能。彩虹护照，居然挡下来了，好机会。看我的最后一击。沸羊羊，你这辆是修理火车，不是用来攻击的。不是吧？好机会。嘻哈火车也不过如此。糟了。啊，这是什么地方啊？这里的植物好大。小猪爷爷，你怎么变大了？不是我变大了，是你们缩小了。什么？缩小？我们真的缩小了。啊，怎么办？这么小会少吃很多东西的。别担心，我有变大喷雾，可以随时回去。太好了。
你们不能走。甲虫爷爷，我们今天回去还要做作业呢。我们还要回去吃饭。甲导师，能量种子已经帮你找回来了，我们就不打扰了。可你们是拯救大树世界的新希望啊。拯救世界？没错，能量种子是太阳的生命精华，我的任务就是收集这些精华运送到大树之巅。要是不能在3个月之后把能量种子送到大树之巅，大树世界将会枯萎，所有昆虫将会灭绝。啊！可是我现在老了，走得没以前快，有可能赶不及呀。甲虫爷爷，就让我们来拯救大树世界吧。对，我们不可以见死不救。好吧，游历世界也算是课程内容，甲导师，这个伟大的使命就交给我们吧。大树世界的入口就在前面，现在我们要尽快把能量种子带到大树之巅上。不就是从树下送到树上吗？有多难？我们熟悉的树有这么巨大吗？在昆虫的眼里，世界就是这么大。那我们什么时候才能把种子运上去啊？我们变回原样，上树不就容易了吗？不行，运送能量种子是一个传统的过程，必须要以我们昆虫的视角和方式来进行，否则无效。哎，能量种子是我的了。次长，怎么办呢？别怕，看我的！嘻哈火车合体！合体？孩子们跟我做，嘻哈合体威力无比。好帅呀，功能还变多了，电量也加大了，速度也比以前快了。看我的！你在叫我是谁？儿子，你怎么来了？你还说？红红。我去车里找小灰灰，突然车就飞来这里了，还不赶紧送我们回去。再见了，灰太狼先生。想跑？红红，我已经找到了能让你永葆青春的能量种子了，就在小羊们的手上。太好了，追！出发！就是一只羊，你早已为我变得更像，天空也为我变得更蓝，白云变得更柔软。有什么难题去牵绊，我都不会去心伤，有什么危险在我面前也不会去慌乱，是岁月来去把我追捕也当作游戏一场。什么时间都爱开心，笑容都会飞翔，就算会晒着伞，你依然永远不会沮丧，在岁月天气拥有笑脸大笑的力量。虽然我只是羊，虽然我只是羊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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